宝奇趣秀。Hello。喂，你找谁呀？多恩呐，我是坤坤。坤坤哥哥，你要来我家玩吗？现在吗？好的。我来啦。不在家吗？来了。哥哥，你不舒服吗？疼！哎呀！那我帮你打扫屋子吧。真的？你不是说你不舒服吗？啊！真的好疼啊！哎呀！变身！锵锵，开始打扫，耶！哎呀！哎，把这边也清理一下子呀！哎呀！可是哥哥，你是真的肚子疼吗？真的好疼啊！哎呀！感觉有点怪怪的呢。乱涂乱画，用这个来擦干净吧。哇，都打扫干净了。坤坤哥哥，去哪儿了？坤坤哥哥，坤坤哥哥，坤坤，对，全部打扫完了。不是说你不舒服吗？不重要，玩一起玩，来。